走，放开我呀！救命啊！救命！你找谁？不好意思，跟你打听一下，李陆家住在这里吗？你问的是李家老大吧？是。前段时间回来，给他老子在城里买了房子。那他现在住哪？您知道吗？好像上海的一个叫什么幸福小区。幸福小区。好，谢谢你啊。谢谢。去飞，回上海。好。你不用天天跟着我，我说了，我不会自杀，因为有些事情我真的放不下。爸爸他年纪那么大了，我怕他受不了。别难受了，啊，你的病会好的。我也会好好陪你，李湘远。我不需要你可怜我。傻了吧？我怎么会可怜你呢？相信我，有我在，你一定会好的。你陪得了我一时，陪得了我一世吗？我们就要离婚了。很快我们就成为路人甲了，到时候你还会管我吗？我说过啊，你是我的亲人，我当然会管你。即使我们离了婚，只要你需要我，我随叫随到，直到你有了新的生活为止。新生活有什么好？只是多了新的伤口罢了。绝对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，包括我自己。你说这孩子哪儿去了？哎呀！樊绿，你可回来了，来，快，快把他送上楼去。爸，我就先走了。等等，天太晚了，夜里冷，不要回去了，睡在客房吧。谢谢爸。
可是，我们贵州的兰花特别好，想不想去看看？向远，如果我们的孩子还在，那后来的一切是不是都不会发生？ 来，请进。要不你们再想想吧。不用想了，我们已经想好了。那你们各自说说为什么要离婚呢？跟他没关系，都是我不好。是我不好，是我连累了他。 他离开我，就能过上正常的日子。他离开我，能够追求到自己的幸福。哎，等等，我还是第一次碰上你们这样的夫妻。别人离婚都说咒对方过得不好，而你们却怕对方过得不好。那既然这样，我看就不用离了吧。婚还是要离的。我们俩性格不合。他说的对。我们各方面都不合。那具体呢？ 一定要说吗？嗯，对，一定要说。行，具体我来说吧。我来自贵州的农村，他是在上海长大的，又出国留过学，他喜欢智勇双全，潇洒幽默的男人，而我呢，每天小心翼翼，如履薄冰。我承认，我一开始追求樊律的时候，确实动机不纯。 贪慕虚荣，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，需要共同的经营。既然樊律想离婚，我同意。樊律，这个是我们结婚的时候，妈非要让我给你的，我怕款式太土了，你不喜欢。 收下吧，全当留个纪念。哟，电脑坏了，看来今天办不了了，要不你们改天再来吧。我知道您这么做。 这样挽留我们的婚姻，谢谢你啊！道理你都明白，那既然这样，你就听大姐一句劝吧。姻缘这东西，既然遇到了，就不要错过，得争取。好，我争取，我争取下辈子咱们还做夫妻。 那好吧。 等等，不就是离婚吗？也不在乎这一时半会儿的。大姐，你说的对，婚姻是缘分。向远，我们回去再好好想想吧。 小伙子，拿东西，赶紧去追他，啊，快去啊！
李璐，李璐，李璐，你出来吧，我们只想问你一个问题。现在的报纸真的没法干，奖金都快发不出来了，一个月下来我那钱还不够给房东的。那你怎么不来找林总啊？哥，向远哥已经帮了我很多次了，人总归要要点脸啊，对吧？哎哥，现在哥想求你办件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专栏，雷雨章涉嫌股票内部交易，拿着。李璐，这卡里边有20万，够你花了。林向远，你说的话我还能信吗？小绿，我会用实际行动证明给你看。手续都办完了。爸，没有。什么？没离？是不是林向远威胁你了？不是，是我自己的决定。哎呀，爸，当初是我任性不懂事儿，一时冲动跟林向远结了婚。现在看来，我们的婚姻是不对等的。婚姻毕竟不是儿戏，不能一时冲动，更不能互相伤害，所以我想冷静一下再做决定。闺女啊，你真的觉得林向远值得你去冷静思考吗？其实回过头来看，林向远一直也挺辛苦的，从苦苦追求我，婚后包容我，到现在天天围着我，他也是心力交瘁啊。那你们今后是怎么打算的呀？我还没想好，但我还没有下定决心要跟他离婚。只要你不再这么任性下去，不管你离不离，爸都支持。爸，有件事情我想问问你。